观众朋友午安，欢迎来到中天午间新闻，我是邹倩玲。持续我们再来关心八八水灾过后呢，今天已经要进入第六天了，最新的救灾进度，看到高雄县甲仙乡啊，地面搜救部队出发，随行中带了20个原本要的尸袋，结果他们要多带50个，前线再回报恐怕还不够，小林村跟纳玛下乡又有罹难者。进了各式各样的搜救工具都已经出动了，我们所坐的这台车呢，就是隶属台南市特搜一艘总队的一个大型的机具车，这种车是一种沙滩车哦，因为呢里头深山已经有这个土石流了，必须要开这种沙滩车前进指挥所，也就是前方去救援。这个是机动车了，因为这个是我们救灾配备的一个那个最常要用的，土石流什么的都可以用到，那这个机动性比较高。另外一头我们带你来关心的是中华民国搜救总队部分，目前已经集结要出发了，你可以看到他们带的这个斧头还有铲子呢，准备要进入灾区。此外呢，在这个现场呢，中华搜救总队的人已经进行了任务分配，大致上他们分为两班，第一班的人是持续的往这个小林村的方向挺进，另外还有一头是往这纳玛下乡的方向。那目前呢，总指挥已经做这个任务的分配了，不过呢，非常令人遗憾的是，在这次的任务当中，他们也准备了约莫20个装这个大体的尸袋，也就是说呢，在这个深山里头疑似有发现罹难者的遗体，也同样的会一并的运送下来。